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理查老师，欢迎大家来到 YouTube、脸书还有 Twitter，跟理查老师一起学习中文。各位同学，今天是2022年的6月1号，今天是星期三，今天是6月的第一天，我们每天都要来学习中文。理查老师每天晚上10点30分都会在 YouTube、脸书还有 Twitter 跟大家一起学习中文。那今天我们来学习新 HSK 第4集的词汇。好，老师先跟大家打招呼。好 ，OK， 第一位同学是美丽，哇，美丽今天是第一名诶，美丽。好，欢迎美丽哦，阿帕卡巴。还有维凯同学，欢迎。好，维凯小土豆哦。还有 Delia， 欢迎 Christina 小土豆，欢迎。还有我们的春娇阿姨，欢迎雪峰 Felicia 弟弟，哎呀，还有秋安 Sarah，Com Sarah 同学你好，是男生吗？还是女生？好，春娇阿姨说帮我分享了，谢谢春娇阿姨。然后呢，这个 Business Cat 你好，还有 King 你好。裴静小土豆说老师晚上好，今天是中国6月1号的儿童节。好，祝各位同学，如果你是儿童的话，祝你儿童节快乐哦，祝你儿童节快乐。你们应该都不是儿童啦，你们都已经是成人了啊，你们是 adult， 你们都是成人了哦。好，我们的这个Gerard 你好，凯同学你好，欧啦，我们的 Norbert 小土豆欢迎，还有 Bui 同学欢迎。Tom 好久没有看到 Tom 了 ，Tom 今天休假，那你有回家吗？ Tom 你有回去还是在这个小木屋？你有回去家里吗？还是你待在小木屋休假？Hello Zebby 你好，还有我们的 Raju 你好，佳佳。春娇说我是 old kid， 我是老儿童了哦。汉平小土豆欢迎你，还有谁？还有我们的这个 Jonathan 你好，还有 Sila 你好，还有桂芳小土豆欢迎哦，来自柬埔寨的朋友 Suste 欢迎你。好，那我们先来练习中文的数字吧。好，今天我们看一下哦，今天老师跑了几步呢？今天老师跑了10507。好，我们再看一次哦，10507。好，各位同学，10507中文要怎么说呢？好，10507。好，每天我们都要练习中文的数字啊，慢慢的你会很熟悉，就会说了啊。好，那么各位同学别忘了帮老师点赞，好不好？你们都会忘记哦，帮老师点赞 ，click likes，give me a thumbs up。好，裴静说10507，桂芳10507 ，Hello Naka， 维凯。10507 Business Cat Business Cat 你的0不见了。Delia 10507，好，弟弟10507，秋安10507，很好。我们的这个 Gerard 15000不是15507哦，你再试一次。汉平10507，好，我们的春娇阿姨老儿童10507，非常好哦，立新10507都答对了 ，very good。好，我们这个0记得要说出来啊。Tom 卡哇伊今天没有迟到，太棒了。Felicia 说5月29号是 Felicia 的生日，那已经过了耶。Felicia 已经过了，不过老师还是祝你生日快乐，祝 Felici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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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5月29号生日快乐。好 ，Felicia 过了，老师还是要唱歌给你听哦。
OK，Tom 说我还在小岛上工作，但是今天不用上班，对不对？今天是放假。Tom，你放几天呢？有机会啊，你有时间啊，来老师的节目分享一下你的小岛，好不好？这个风景很好看，老师有在这个 Instagram 有看到，哇，那个小岛的风景很漂亮。各位同学 ，Tom 现在在美国一个小岛上面工作，哇，一定很棒，对不对？Tom 有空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啊。好，对，立新也说 Felicia 生日快乐。春娇说后天就是端午节了，对，没错啊。哇，妮娜好久没看到妮娜了，妮娜你好。还有Christina 10507步 ，very good。Zabi 10507 ，very good。好，我们祝 Felicia 生日快乐。Hello Mohammed 你好。好，我们赶快来上课吧。今天我们来学习新 HSK 第4集的终极词汇。我们今天学习2个词汇，第一个词汇叫穿上，穿上。OK， 你们要跟老师念一遍哦，穿上。好，第二个词汇传统，传统。好，穿上，传统。我们先来看第一个词汇穿上。好，穿上是动词。各位同学，什么叫穿？穿就是 wear， 穿啊。上就是 on， 所以就是英文的 put on。各位同学，穿上是一个 action， 你穿上 action， 穿上啊。比如说老师穿上衣服，这个动作啊，这个 action 就是穿上，所以穿上是个 action。老师穿上衣服哦，穿上是一个动作哦。好 ，put on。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的例句。天冷了，天冷了，你应该把毛衣穿上。天冷了，你应该把毛衣穿上。好，各位同学，天就是天气的意思。你也可以说天气冷了，你也可以说天冷了，你可以加个气，可以。哦，你可以说天气冷了，哦，天气冷了。你也可以说天冷了，就是 it's cold now, it's cold。天冷了，你应该就是 should， 应该把。好，把是个 marker to emphasize the object。Now the object is 毛衣。我们现在的宾语是毛衣 sweater， sweater。穿上就是这个动作，把衣服穿在身上，这个动作叫穿上。把衣服穿在身上，这个动作哦，这个 action 叫穿上。好，哦 ，assist 来了，欢迎。穿上脱下，Norbert 我们会说脱掉，脱掉比较多哦。等一下我们来教一下。好，苹果你好。哦，向文海你好。哦，就是赛同学嘛，向文海啊。哦，这里Tom 小岛上的网络不太好，所以可能没办法上节目。没关系 ，Tom 有机会啊，有机会我们再来聊聊。万鹤万鹤同学你好。好的，我穿上工作服，觉得很伤心，不能打电动。这是谁啊？李萧炎，李萧炎。OK， 欢迎你们哦。好，各位同学，现在你们会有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就是老师，请问理查老师，穿上穿着有什么不一样？老师 ，Chinese is so difficult， 中文好难。穿上穿着有什么不一样啊？老师，好，今天老师告诉你有什么不一样。我们看一下穿这个字，穿有2个用法。第一个用法就是 for facts or habits。什么叫做 for facts or for habits？ 我们可以用在你喜欢穿什么样的衣服。所以当你看到喜欢
当你看到 I like, I love, I 叭叭叭 that means affect. That's your hobby. That's your interest. 第一个穿是用在 facts. For example, 我喜欢红色的衣服。我喜欢穿蓝色的衣服。所以各位同学，当你看到喜欢，当你看到爱 you're talking about the fact. You're talking about your hobby, your habit. 这个时候我们用穿，不用穿上，也不用穿着。好，像春娇阿姨喜欢穿粉色的衣服，那这个时候要用穿，喜欢穿，喜欢穿。This is a fact. 好，第二个，我们什么时候用穿 ？Action in progress. 什么意思？就是你正在 You're talking about you are putting on 正在穿。所以各位同学，当你看到正在的时候，我们会用穿 only。OK， 正在穿。OK， 所以各位同学，当你看到正在，当你看到喜欢 fact， 你就可以用穿 only。理查老师喜欢穿运动鞋 sneakers。理查老师喜欢穿白色的衣服然后呢，理查老师正在穿衣服，正在 I'm doing this action now， 现在 OK， 正在，现在正在好，那我们什么时候用穿上呢？什么时候用穿上呢？对，凯说的很好，他喜欢穿，喜欢穿 means affect, means your hobby, means your habit. So we only use 穿 for fact, habit, hobby. OK. 王小雅同学，欢迎你。好 ，OK。还有安博，还有这位同学 Muna， 欢迎你哦。好，那什么时候用穿上？各位同学，我们先看这个穿 means put wear OK wear 上 means on。各位同学，上是一个补语 complement， 所以穿上是个动补语，动词加上补语，我们叫动补语。我们通常会用把加上动补语 OK， 所以当你看到穿上 oftentimes you will see 把衣服穿上 OK， because 穿上 is a verb plus a complement. We say 动补语 in Chinese. So oftentimes we will use 把 plus object plus 动补语。所以各位同学，我们会说把衣服穿上 OK， 把衣服穿上。我们不会说把衣服穿，不会，我们不会说把衣服穿，我们不会说把衣服穿着，好奇怪。我们会说，这个 Felicia 把衣服穿上 OK， because oftentimes we use 把 with 动补语 verb complement OK， so verb complement oftentimes we use 把，所以我们会说把衣服穿上。还有一个情况是命令要求，比如说我要你把衣服穿上，I want you, I order you, I request you to put on your clothes。我要你，我要求你，我命令你 I order you， 我建议你 I suggest you doing something。 好 OK， 所以穿上会用在把，或者是 you order someone to do something， you request someone to do something。 好，那什么时候用穿着？穿着比较简单，各位同学，穿着比较简单穿着表示一个 state， 表示你 wearing clothes already， 已经穿在身上了。所以各位同学，理查老师现在是穿上还是穿着？理查老师现在是穿着背心还是穿上背心？背心vest。 好，理查老师这一件衣服叫做背心 vest， 背心。
那理查老师现在没有穿哦，我已经 this is a state， 理查老师的背心已经在身上了，对，很好，理查老师穿着背心 already on me， right， already on me， 所以穿着，理查老师穿着背心，不是穿上背心哦，是穿着背心 OK。 那理查老师喜欢穿背心，理查老师喜欢穿背心，理查老师正在穿背心，理查老师把背心穿上。这个理查老师叫妹妹穿上背心，对不对啊？所以你如果用命令也要用穿上啊。哦，玲玲老师来了，欢迎玲玲老师。好，各位同学懂了吗？懂了，我们来考试。Question number 1， 穿上，穿着，他喜欢什么什么红色的 T-shirt， 他喜欢红色的 T-shirt， 请问答案是什么？答案是什么？刚刚有同学已经讲出来了啊。好，他喜欢穿红色的 T-shirt， 因为穿是一个 habit，sorry， 喜欢，你看到了喜欢 you're talking about your preference, you're talking about affect, you're talking about your hobby， 所以我们会说喜欢穿 only， 喜欢穿加喜欢穿红色的 T-shirt， you're talking about affect， 穿很好，好，你们都答对了哦，穿，好，都答对了。把衣服穿一下，可以说把衣服穿一下，可以说把衣服穿一下，把衣服穿了，把衣服穿了也可以说把衣服穿了，不过把衣服穿上比较常说啊，把衣服穿上吧，哦，因为我们这个叫动补语，所以我们比较常用把，好 ，OK， 第一个 Judith 说穿，答对了。Question number 2， 第二题，请问穿上还是穿着？他正在什么蓝色的外套？他正在什么蓝色的外套？各位同学，你看这个图，它都有这个 action， 对不对？它都有这个动作。You can see the action, right? The picture doing this action。正在表示现在在做这件事情，啊。好，那各位同学，请问这一题是什么答案？哦，这个 Watson 说穿着，他正在穿着，怪怪的。各位同学，你要看这个图哦，你看他这个图，他正在怎么？哦，你看他这个图是个动作，它不是一个 state， 它是一个 action。OK， 好，穿上 OK， Shawn 他正在穿上，不对，不是，我怎么听起来怪怪的？好 ，Christina 她正在穿蓝色的外套，答对了。好，尤文泰穿不是穿上，好，佳佳她正在穿蓝色的外套。各位同学，你看我们穿的第二个用法是 action in progress， 正在穿，所以我们会说他正在穿蓝色的外套。Okay, if we're talking about an action in progress, which means you're doing this action now. So we use 穿 here. 好，我们的答案是穿。他正在穿 means putting on. She is putting on 蓝色的外套 blue jacket. 我们的答案是穿，不是穿着。好，为什么？你看这个动作，我现在的图是有动作的。You see my picture here. I have an action in my picture. OK， 好，正在穿蓝色的外套啊。好了 ，OK， 我们往下看下一题。来，这一题是什么答案？莎莎把夹克不是夹克，夹克。好，莎莎把夹克什么？好，各位同学来，请问是把夹克穿，还是把夹克穿上，还是把夹克穿着？
其实我觉得这题我给你这2个答案好了啊。有时候我们会说把夹克穿着 ，sometimes we'll say that。好，各位同学，莎莎把夹克什么样？你看到把，特别注意，我们常常会用什么搭配这个把 ？OK， 很简单，对不对？好，莎莎把夹克穿上，而且呢，这个句子是一种 order，right？ 这个句子，莎莎把夹克怎么样穿上？好，莎莎把对 ，Amber 说这是命令，没有错。莎莎把夹克穿上，这是命令 ，This is an order。所以我们穿上会搭配你的命令哦，或者是要求。好，秋安，莎莎把夹克穿上 ，OK。好，尤文泰，莎莎把夹克穿上哦，好，把夹克穿上。好，这个 Emilia， 莎莎把夹克穿上。莎莎把灰客是什么东西？是夹克，不是灰客哦。好 ，OK， 我们看还有没有题目。好，来。这一题，他什么什么一双运动鞋，他什么什么什么一双运动鞋。好，各位同学，这个你要看这个图哦，这个图到底是穿上了没有，还是已经穿上了？你觉得这个图它是他穿还是穿上还是穿着？哦，这个图你觉得是哪一个？好，我莎莎拼错了吗？哦，对对对，我莎莎的拼音错了 ，sorry， 这才对，莎莎。好，我改一下，好，谢谢 Norbert 提醒我哦，说莎莎，好，对，这个应该是莎莎，是不是莎莎？好 ，sorry， 因为我看不懂拼音啊。好 ，OK， 莎莎。好，各位同学，他是穿什么？穿着，答对了，穿着。对 ，Amber 说的很好，他穿着一双运动鞋，因为他已经穿在脚上了，他的运动鞋已经穿在脚上了，他没有现在这样没有，他已经穿在脚上了他已经穿在脚上了，所以我们是一个 state， 所以我们要说穿着，穿着。好 ，OK。好，希望你们了解穿上还有穿着的用法。不过各位同学，有时候我们母语者也会乱用，OK， 所以 it's okay. You just have a rough understanding about the 3 phrases. Actually， 母语者也会随便用，母语者有时候也会随便用所以 don't worry about it。好，那我们往下看。好，各位同学，我们 learn more about 穿上。好，第一个我们要学的是试穿。各位同学，尤其你们女同学很喜欢去这个卖场买衣服，喜欢去服饰店买衣服 ，clothing shop 叫服饰店。女生是不是很喜欢买衣服，对不对所以你们会去服饰店，或者是去卖场买衣服那你们就要试穿衣服。好，各位同学，服饰店就是 clothing shop， 就是卖衣服的地方。OK， 卖衣服的地方叫服饰店。各位同学，你们女生喜欢去服饰店去挑衣服，然后呢，挑到喜欢的衣服，你们就会试穿，对不对？挑衣服，你们知道挑衣服吗？就是 choose，pick。OK。你们喜欢去服饰店挑衣服 ，OK， 挑衣服，挑到喜欢的衣服，你们就会试穿，英文叫 try on。好 ，try on 叫试穿。你们女生喜不喜欢买衣服？一定喜欢，对不对你们女生一定喜欢去买衣服。那你们要去哪里试穿？各位同学，你们要去哪里试穿衣服呢？我们要去试衣间，试衣间就是这个地方 fitting room。你们可以去服饰店的试衣间去试穿衣服所以这个叫试衣间试衣间。好，听得懂吗？
你们女生去服饰店买衣服的时候，会去试衣间去试穿衣服，那你们试穿衣服的时候，你们要把自己本来的衣服给脱掉 ，take off， 把本来的衣服给脱掉。对，试穿衣服就是试试看的意思。这件衣服去试试看，适不适合你适不适合你？这件衣服适不适合你？所以我们要试穿衣服对，试衣间好，各位同学，你们要试穿衣服，你才知道这件衣服适不适合你 ，whether or not the clothes suit you， 这件衣服适不适合你。然后 Norbert 说，理查有一些女孩去服饰店的时候拿一些衣服，然后他们去试衣间试穿一下，但是他们回来的时候所以有一件穿在身上就对了。卡哇伊说服饰店也是衣服店。我们比较不会说衣服店卡哇伊，我们会说服饰店，我们不会说衣服店，听起来有点奇怪，我们会说服饰店服饰店 clothing shop， 我们不太说衣服店，我们说服饰店。然后脱掉，刚刚 Norbert 说脱下，我们比较不说脱下，我们会说脱下来脱掉或脱下来，我们不会只说脱下了，我们说脱下来脱掉，就是 remove 或是 take off your clothes remove your clothes， take off your clothes。 好的，脱掉，我们可以说把衣服脱掉，把衣服脱掉，把衣服脱下来，把衣服脱下来。你要会说把帽子脱掉，把帽子脱掉，把眼镜脱掉，把眼镜脱掉，把眼镜拿下来吧我们比较会说把眼镜拿下来把眼镜拿下来拿下来。好 ，OK， 拿下来。好，把眼镜拿下来拿下来。好 ，OK， 听得懂吗？听得懂好，我们再往下看。好，我们看下一个单词叫传统。传统，好，传统就是 tradition。什么叫传统？传统就是以前一直到现在的一个习惯，一种 custom 风俗或者是习惯，一种 habit or like customs like traditions conventions 或者是 customs， 以前流传至今。好，至今就是到现在，这个至就是到的意思今就是今天，就是现在的意思。从以前流传就是 pass on or spread pass on， 流传到现在的习惯还有风俗，这个就是传统传统。那各位同学，你们国家一定也有很多传统，对不对？像过年就是一种传统New Year 就是一种传统，像泰国的过年，像缅甸的过年都是一种传统。像美国会有感恩节 Thanksgiving Day， 这也是一种传统像西班牙有斗牛，这也是一种传统，对不对？ Bullfighting 这也是一种传统。很多国家都有不同的传统那中国的传统也很多，像过2天就是端午节 Dragon Boat Festival， 这也是一个传统节日。我们中文就可以说传统节日 like traditional festival， 传统节日。传统节日，像过2天呢就是端午节了端午节就是中国的传统节日Norbert 说我们过年的传统就是吃12粒或12颗葡萄。为什么
为什么过年要吃12颗葡萄？好有意思。好 ，Say 说春节是中国的传统节日，非常好。我们中文会说传统节日 （traditional festival）。你们国家一定有很多传统节日，对不对？哦，像过2天星期五就是中国的传统节日，我们要吃粽子，对不对？吃粽子，对，传统节日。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句子，有的传统已经过时了。有的就是有一些的意思哦，有的的意思就是有一些 some 一些的意思哦 some 有的传统 tradition 已经就是 already OK already 过时了。过时是什么意思？过就是 like past， 时就是 time， past time out of date。各位同学，过时了就是说现在不这样做了。现在觉得，哎呀，这样做觉得以前的人才会这样做，现在的人不会这样做了。这样的事情就是过时了，现在的人不做了。有时候你甚至会 laugh at this kind of tradition. You will ignore， 你不喜欢过时的传统，你会不喜欢它，你觉得现在人不会这样做啊，所以你可以说这个是过时的传统了。过时的传统了哦，有一些传统已经过时了哦，所以你可以说过时的传统哦，然后过时的传统就是这个传统已经没有人喜欢，没有人做了啊。好，喜弟你好，送水节也是个传统，没有错。端午节也是中国的传统啊。端午节的话，你要划龙舟，你要吃粽子，对不对？哦，好。老师再念一次哦，有的传统已经过时了，过时了就是 out of date， 就是现在不做了，现在的人不喜欢这样做了，现在的人也不会这样做了，叫过时了。好，那各位同学，我们看一下哦，传统呢，除了当做名词之外，它还可以当做哇哦形容词耶。传统可以当做形容词哦 ，traditional。那各位同学，传统的意思就是以前流传到现在的东西或事情或风俗。那它的 opposite， 它的 antonym 是现代 modern，OK， 英文就叫 modern，OK， 好，传统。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咯，它印度的穿着传统服饰，传统在这里当做形容词 traditional， 服饰就是 costume。各位同学，服饰就是比较正式的、比较有历史的衣服，比较特别的衣服叫服饰啊。好，所以我们刚刚说服饰店，对不对 ？Clothing shop， 服饰啊。好，各位同学，请问答案是什么呢？服饰店啊 ，clothing shop。好，我们的Amelia 说她穿着印度的传统服饰 （traditional costume）。好 ，Felicia 她穿着印度的传统服饰 （very good）。Amber 她穿着印度的传统服饰哦。哦，秋安说端午节也是越南的传统节日，非常好。我们会给祖先祭祀一些新鲜的水果，大家会 get together， 会团聚在一起，把水果吃掉，很好。维凯说他穿着印度的传统服饰。好 ，Hello， 贝拉尔来了，他穿着印度的传统服饰，很好。OK， 好，汉平他穿着印度的传统服饰。雪峰他穿着印度的传统服饰哦，卡哇伊他穿着印度的传统服饰 ，very good， 很好。好，我们再往下看哦，各位同学注意哦，传统可以当形容词 traditional， 第二个意思也可以当形容词，可是它讲的是一个人的 attitude， 一个人的 personality， 一个人的心态啊、哦。好，叫 conservative， 叫保守。
传统的第二个意思，形容词的第二个意思 conservative。什么叫保守？保守就是这个人比较没有办法接受现在人的想法。怎么样的人没有办法接受现在的想法？老人家 the elderly。 老人家是谁？像你的爷爷、你的奶奶，他们没有办法接受年轻人的想法。 They cannot accept young people's ideas。 所以你就可以说，哎呀，奶奶你真传统。有时候你的爸爸妈妈也很传统。哎呀，爸爸你怎么那么传统啊？男生戴耳环没有关系。像有的爸爸或妈妈看到你戴耳环，你是男生怎么可以戴耳环？如果你是男的戴耳环，有的爸爸妈妈他比较保守的，比较传统的，他们是不能接受的。 They cannot accept young people's idea。 这个就是传统有时候男生戴耳环，你的爸爸妈妈不喜欢，因为他们比较保守，他们比较传统那它的 opposite， 它的 antonym 就是前卫。好，前卫呢，前卫的英文我不晓得怎么说耶。前卫的英文叫 edgy。 Christina， 前卫的英文叫什么？ Eva， 我忘记那个英文了。OK， 所以这个前卫就是very fashionable， very OK， 很年轻人的那个，年轻人的想法都比较前卫年轻人的想法都比较前卫。哇，他会穿的比较暴露，对不对？穿的衣服比较少，然后呢，男生会戴耳环这个都是比较前卫的比较前卫的。好，老师看起来很传统，对，理查老师比较保守，理查老师比较传统比较传统。好 ，OK， 那我们来做一个题目吧。你看这个爷爷 ，Oh my goodness， 他看到了这个他的 granddaughter， 他看到他的孙女我们这个 granddaughter 叫孙女。好，孙女 granddaughter。OK， GRND granddaughter DAUGHTER。好，这个爷爷看到孙女孙女 granddaughter 孙女，这个爷爷看到了孙女穿比基尼 bikini。 哇，这个爷爷很传统，他就说我的天哪 Oh my goodness， 你怎么穿那么少因为他穿的是比基尼OK Evan， 我不会念这个就是前卫的意思，就是想法比较新潮、比较流行的人前卫的人好，所以这个爷爷我们要怎么说呢？这个孙女说：“哎呀，爷爷穿比基尼没什么穿比基尼没什么。” OK，here why we use 穿 only because you're talking about the granddaughter likes to wear 喜欢，这是一个 hobby。一个 fact， 孙女喜欢嘛，所以我们用穿就好了然后这个孙女就跟爷爷说：“哎呀，穿比基尼 bikini 没什么 ，no big deal， 没什么，爷爷 no big deal， 没什么。爷爷怎么样你传统太了。”你看这个爷爷我的天哪 ，My goodness， 我的天，中文就说我的天哪我的天哪好 OK。Oh my goodness， 我的天哪，孙女，你穿这个什么衣服比基尼好，哇，你们都对了，卡哇伊。哎呀，穿比基尼没什么。No big deal， 没什么，爷爷你太传统了。好 Felicia， 哎呀，爷爷穿比基尼没什么的，爷爷你太传统了。好，贝拉尔说，贝拉尔如果是贝拉尔穿比基尼就真的不行了贝拉尔你是男生，你没有办法穿比基尼。好，贝拉尔跟他的爷爷说，这个爷爷穿比基尼没什么，你太传统了好 OK。好，这个字我要把它背起来OK，好
Shawn 他太传统了，爷爷你太传统了 ，You're too conservative。OK， 好。好的，哇，好久没看到你了哦，我们的这个 Dira 对不对啊？他太传统了。好，对，我的天哪，我们不能，马的已经是那个 dirty words 了哦。我的天哪 ，OK， 马的已经是 like 那个 dirty words 了哦。他们不开发，什么意思？我看不懂。他们不开发，不开发 ，I don't understand。对 ，assist 很好。这个爷爷的孙女是一位前卫的人，很好，很好的句子啊。这位爷爷的孙女是一位前卫的人，很好啊。我们可以用前卫来当做一个 adjective 形容词。理查老师是一个前卫的人，理查老师是一个传统的人，理查老师是一个保守的人。哦，可以啊，可以。好 ，OK， 我们往下看。来，各位同学，我们来做题目了。传统 quiz time，OK， 穿上。好，第一题，他什么暖和的冬衣？他暖和的冬衣。各位同学，这个词就是 warm 的意思，但是你不要念暖和，不要念暖和，暖和，它是这个 light neutral tone。你看到二声不是，我们要念 neutral 轻声，所以请你念暖和，暖和 ，OK，pay attention to the pronunciation， 暖和。好，它什么暖和的冬衣？请问答案？好，永祥，他穿上暖和的冬衣 ，very good。好，我们的春娇，他穿上暖和的冬衣。好，贝拉尔穿上凯啊，维凯穿上凯穿上啊，佳佳穿上 ，Felicia 穿上 ，very good。Norbert 穿上，立新穿上，Christina 穿上，很好 ，very good。这题很简单，我能把答案写出来了。OK， 好，我们看第二题，传统穿上，感恩节吃火鸡是美国人的什么啊？这题也很简单，对不对？感恩节，感恩节就是 Thanksgiving Day，Thanksgiving， 吃火鸡，火鸡就是 turkey， 这个就是火鸡，你们应该看过哦，火鸡 turkey。OK， 我们中文说 fire chicken， 哦 turkey 我们中文说 fire chicken。OK， 火鸡，好 fire chicken 就是 turkey。好，是美国人的什么？好，这题很简单啊、哦。好，传统，好，我们的这个 2TK 传统，秋安传统 ，Norbert 感恩节吃鸡肉是日本的传统，真的吗 ？Really？ 好 ，Christina 说感恩节吃火鸡是美国人的传统，很好。好，还有谁 ？Delia 传统 ，Norbert 圣诞节吃鸡肉是日本人的传统。OK，I don't know， 不晓得是不是。好，好，裴静，感恩节吃火鸡是美国人的传统。好，是美国人的传统。好 ，Zebby， 感恩节吃火鸡是美国人的传统，非常好。感恩节是谁啊 ？Thanksgiving sister， 感恩节 Thanksgiving sister。好 ，OK， 好了，我们再往下看最后一题了。这是最后一题啊，传统穿上。好，我们的题目是他出身医生世家，但他打破什么？去读艺术学院了。他出身医生世家。好，各位同学，出生就是 like comes from。OK，someone comes from a family， 我们就可以说出生。哦，出生。OK，someone comes from a kind of family， 我们就可以说出生。OK， 好，出生哦，出生。
好，医生世家，世家 is like a generation family. We say that generation family. 医生就是 doctor， 所以什么意思？他出身医生世家，什么意思？就是 he comes from a family of doctors。什么意思啊？什么叫医生世家？老师告诉你，医生世家就是他的爷爷是医生，他的奶奶是医生，他的爸爸是医生，他的妈妈也是医生，他的哥哥是医生，姐姐也是医生，他家里大部分的人都是医生，所以我们就可以说这个家庭叫医生世家。医生世家表示这个家庭里面大部分的人他们的工作都是 doctor， 都是医生，就可以说医生世家那但 but 他打破什么 break， 打破就是 break。 好，那去读艺术学院了，艺术就是 art， 学院academy school art school。 好，他去读艺术学院了，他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都是医生，可是他不想当医生呢，他去读艺术学院了，他想当艺术家，他不想当医生，所以这样的人我们就可以说他打破什么？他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哥哥姐姐都是医生，可是他不想当医生，他去读艺术学院了，他想当艺术家，所以他打破什么？好，Zebby 说打破传统 break with tradition， 打破传统。好，佳佳说他出身医生世家，但他打破传统，去读艺术学院了，他去当艺术家了好，汉平但他打破传统，因为爸爸妈妈爷爷奶奶都是医生，可是他不想去 follow this tradition， 所以他 break with tradition 好，凯出生，我的医生是繁体字是不是？这个是简体字没错好 OK， 这个是繁体字医生好的，好，卡哇伊他出身医生世家，但他打破传统，去读艺术学院了，他去当艺术家了所以各位同学，打破传统，你们可以把它记起来打破传统。好 ，OK， 好的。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来，永祥说他出生，我们用这个生会好一点这个生表示他的 background 那个感觉。那永祥你说的出生是 like was born， 我们会用这个出生 like his background 这个出生有一点在讲一个人的背景，他的 background。那永祥用的出生是 was born， 那个意思就不一样了所以我们用的是这个生。身体的身好，老师世家，不会说老师世家，教育世家吧？教育学者世家，我们不会说老师世家我们比较常说医生世家、商人世家。我们不会说商人世家，律师世家可以通常我们会用世家的都是比较 high ranking 的工作，医生就是很好的职业嘛，所以用什么什么世家都会用在很好很好的工作。你可以说律师世家，可以律师世家，因为律师是很好的工作。所以我们用世家都会用在特别好的工作我们不会说老师世家好，什么什么世家都会用在非常非常好的工作好的，各位同学没问题。比较重要的是你们要记起来这个 phrase， 打破传统 break the mold， break with tradition。好，
OK， 没问题。好，各位同学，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了。明天我们继续来上第5集，对不对？明天来上第5集的新 HSK。那我们明天见吧。各位同学记得帮老师点赞，好不好？来，现在就帮老师点赞。如果你喜欢老师的中文课，免费的中文直播课，请你们帮老师 share and subscribe and 888。艺术家和美术家一样吗？差不多的意思，不过艺术家的 definition 比较广，艺术家的 definition 比较广哦。OK， 我们美术家也可以啦，差不多的意思哦，差不多的意思。好 ，OK， 各位同学晚安喽，拜拜，明天见，拜拜。